大家知道的话呢，鸟喜欢是在树上筑巢的。但是在青海的话呢，我们平均海拔是在4000多米，树木不多，特别是大树不多。通常鸟经常就在电线杆上、电网的铁塔上进行嬉戏，这样的环境呢，极容易造成电机伤亡，也容易造成电网的跳闸。以前的话呢，通常人们是采取安装驱鸟器来防止鸟类的停留，而现在当地的各族群众和我们电网的职工想出了一种新的办法，就是在电线杆上、电网的铁塔上的安全区主动的安装鸟巢，为我们的鸟类建设非常舒适的、安全的，同时也是非常精致的装修房，既保障了鸟的安全，我们也确保了电网的安全。